真的脑瘫了，为什么呀？注意危险！注意危险！ 光辉还有闪，我又没闪。Allies slain。 我在路上，正在被攻击。 灯笼啊！ 我也起飞了。 OK， 蒙多去上，我们把他野区给他打一下。 我在路上，注意危险，请求集合。 看你炸不炸？三组野怪，450块钱左右，450块。我在路上。他不再打先锋。附近有眼。妈的，这双鹰跟他妈死了一样。
装什么？激活敌方伊泽瑞尔，激活敌方伊泽瑞尔，我在路上，我方上路防御塔正在被攻击，集合进攻峡谷先锋。哎，他们走了，好的，我们拿一塔，刚好这把这个线清了。不跟他打，理智理智。我在路上，我在路上。不能打，不能打。防御塔镀层即将脱落，我们第三件的话，我看一下，第三件得出破盾，对面全都是盾。Enemy turret destroyed。等会这个光辉能杀的。我们最用最普十五号的连招把他杀了。闪现没按出来，省了一个闪现，我刚刚想 Q 闪的，把这塔拆了。我在路上，我在路上。打通宵了没有？睡了两三个小时然后醒了，这光辉很嚣张啊，把这剑击啊，去来抓一下。我们打剑击先 Q 到他旁边，然后给他一个惩戒，他没蓝了，一个大招，他很绝望。我方中路防御塔正在被攻击，我方上路防御塔正在被攻击。我们经济是一万，对面打野是六千，领先四千块，将近一半啊！来拿增益，我在。你一般你很肉是吧，蒙多？你很肉。以及等技能。我帮你击败亚龙。加厄加特不中嘛，又死了。来拿增益，
先不杀你啊，我们其实可以杀他的，一套可以秒掉的，但是没必要，算了。这剑姬也可以杀他了，有时候不知道对面人在哪，还是不要动手，因为我们现在是6-0，如果万一后面有很多人的话，我们死得很亏的。不要把这个节奏断了，我们打好自己的节奏就行了。来拿增益。而且我们刚才很多钱没有买装备，其实我们的一个装备更新跟对面是一样的，即使虽然说我们领先对面2-3千的经济，但是有2-3千没有买装备的，也不确定能不能打过对面，而且打就算能打过的话也要打很久，万一对面支援过来的话我们死掉就很亏了，所以我们保守起见，就是先回家买装备等队友一起打。一个大招，他这个水晶他也不交易。Ally slain。先走先走，死两个了怎么搞的？等一下，先两个，没事，先翻个眼，等他过来。被我 Q 到你就得。防御塔正在被攻击。Turret lost。坏了。失误了，失误了，好菜呀！我这一波，回家回家，这一波全杀了，失误了。我不能直线 Q 闪啊，要不然他光辉能 Q 到我。我在路上。还在送啊，车队友在干什么？我在路上。集合进攻，那时难绝。过来扛龙啊！你去干嘛？过来扛龙啊！顶前面扛龙啊！我操你的哥！你在干什么？你真是真的逆天啊！你们几个，不是你们玩不玩啊？不是你们玩不玩啊？我方下面防御塔正在被攻击。Turret lost。
不知道，我一闪，别抢了。一闪。基地护盾已失效。来拿增益，我在路上。路上，回家呀！上单回家带线。直男绝，我在路上。我在路上。集合进攻远古巨龙。